日前有一辆载运实验室猴子的卡车在公路上发生车祸，有猴子是趁机逃跑，警方也呼吁民众不要接近。不过当时有一名女子是好心的帮忙摸了摸猴子，结果事后竟然出现类似新冠肺炎的症状。 美国宾州日前，一辆卡车运送上百只猴子前往实验室途中发生车祸，装着猴子的柜子掉满地，还有3只趁机逃跑。看似单纯的意外，却出现意想不到的发展。一名女子在接触猴子后，竟然出现类似新冠肺炎的症状，包括咳嗽、流鼻涕、眼睛红肿等等，让她大为紧张，担心从猴子身上感染病毒。当时她经过车祸现场上前帮忙，还拍了拍他们。I was there. I touched everything. 警方发文提醒民众，如果看到走失的猴子，不要接近。据了解，他们是从非洲摩里西斯运来，可能用于临床毒理学研究。目前走失的几只已经被安乐死，但官方并没有多做说明。而美国的新冠肺炎过去1周平均单日死亡数达到了2191人，比检测到 Omicron 之前增加了约1000人。流行病学家指出，虽然 Omicron 不太可能导致患者死亡，但由于传播速度超快，激增的确诊可能压倒任何缓解疫情的因素。而南非近来的 Omicron 疫情快速消退，但很多专家警告，南非经验可能无法在欧美国家复制，因为南非的人口年轻，加上先前的感染率较高，他们可能对新冠病毒有一定程度的免疫力。加上南非所在的南半球正处于夏季，相较之下比较难以传播。记者综合报道。